哎，好重啊！我拿一个大点的，就是头有点小。我还有个链子，还金项链，意外发现。南海惊现价值3000亿美金龙王水晶宫，光是打捞就耗费30年以及30亿人民币，其中所发掘的黄金数不胜数，光瓷器就高达18万件。这艘沉船有什么秘密？沉船的主人是谁？打捞过程又有哪些困难呢？2002年4月，温暖的南海中有一位职业潜水员正在执行作业，突然海底的一块木头引起了他的注意，这正是他多年下水的目标，一艘巨大的古代货船。当年英国为了找到他们的莱茵堡号，特地和我们合作，据说莱茵堡号装有白银6箱，西定385.5吨，因为一些不可抗因素沉没于我国南海阳江海域。如果能帮助找到这艘沉船，那么从中谋取的利润也